有点够，鸭子有点够，鸭子有点那个，鸭子有点那个油，鸭子钓鱼凶得很呐。我们把那个鱼钓起来呢，破了晒干鱼啊，破了晒干鱼哈。到时候干鱼给你们挂链接，给你们挂链接，到时候。哎，又钓过，鸭子又钓过，鸭子又钓过，钓穷了很。妈耶，那个玩儿了，你看，妈耶，要竹子高头拖呀，不像你老家，哪儿不像你老家？家人们帮我点点赞哈，谢谢，帮我点点赞，感谢感谢，谢谢大家。我来入点烟灰在高头。能干活吗？哦，能干活。我在用心地来爱着你。哎，进来摸竹叶子了。哎，都成了，都成了。全是麻杆儿，对，全是麻杆儿，没毛病，全是麻杆儿。麻杆子。麻杆子，麻烦子。看看多不，钓溜没劲了，有金板了。有一斤8了。挂鸡肠子啊？哪说的啊？鸡肠早钓得很。鸡肠子好钓得很。鸡肠子。有娃子钓一个，有娃子的钓一个。
哎，快快子，落去跑了。挂鸡汤子嘛，就是钓川条了，我们就是钓川条的，川条太多了，我破了拿来晒干鱼啊。拖，妈呀，大壮丁呀！拉壮丁样哦，妈呀，多得很哦。买个3只网放下去，算了，我们那是娱乐，我们这是娱乐，以娱乐为主哈，钓鱼不是目的，我们主要就是娱乐为主，钓鱼都是钓去耍的，主要就是娱乐为主。川条子就吃不完，对，吃不完。钓鱼，哦，是钓鱼。这个信号不好的地方也是软的，这个，我看了哈，不好用。真的。钓鱼啊，钓鱼啊！你们要不要吃川条嘞？你们想不想吃川条子？来就是了，炸起吃，炒起吃，哦，晒干油都可以。每天去钓哈是有收获，对，可以电烧捕，你开玩笑哦？我们那儿是保护区哦，我们钓起耍可以，你还敢拿电烧哦？妈耶，要做羊屎山喽！炸面鱼儿，对，我们就是娱乐一下在那儿钓起耍，一个拿个杆杆儿耍一下。宜能哪儿？宜能双河。双神，我们只是钓那个小鱼儿，那么大点儿那个小鱼，那个鱼也长不大，河里搅搅的，多得很，没得大鱼，有大鱼在河的深水的地方。阿子钓鱼凶得很，阿子钓鱼凶得很了。一截儿不来了，要来。油竿收到了，好吃。今天还有个人退了的，退油竿的，他炸起吃了7、8个，他说他们是放射的，8个牛的。那个油竿放在那儿，它肯定是放射的噻，对不对嘛？好炒，
我开了那个的，开了排那个啥子那个散热器的，我开了散热器的，开了散热器都吵得很。我把它关了嘛，我把散热器关了，我把散热器关了。那个油本来就是放射的，他收到他说我那个油是放射的，他说的老门，把我给的不话了，说反正买啥子的都有，那个说啥子的都有，真的。哎呀，有好多那个看看。双河那边有油嘛？有油，有好多。嘿，可以哦，钓到那么多了。来，我给你们看，来，我给你们看一下。来，拿起来给他们看一下，你看，又钓了这么多哦。炸起好吃得很，对他们吃不来，